650，经理他让人开过来的。你有小红电话吗？我们这没他电话啊。等一下。就是这个看有没有收到650啊？另外开10几个点的开票，好像看不到，就手的脚了，手的位置看不到。OK， 现在看到了。哪位？要来了。抬吧，我看他妈要不先逮。